咏春成正统，和而各不同。从小的时候我就喜欢功夫，但是呢没有一个很系统的机会去学习。直到了1993年的时候，我遇到了我师父麦耀明。从那个时候开始，我就跟着他走上了咏春之路。咏春拳的手法呢，看下去是很斯文的，但是他用起来的时候呢，就非常之讲究力学的原理和技巧的。在真实的对抗的时候是会十分之凶险的，他是以快、准、狠而成为南方著名的拳种之一。它分别有小碟头、沉铁、雕子等三套拳法，以及一套六点半棍法、八斩刀法，同埋六人桩法。咏春拳咧最精华嘅地方系刺手，佢十分之讲究身体嘅感觉同埋控制，皮肤同神经嘅反应，以及攻防力度嘅掌控，贴身近打，双手联动，直线攻防，可以咁讲，以歌为舞。为咗更好咁传承咏春耀宝宗旨嘅咏春实战技艺，2017年我创办咗和咏堂咏春拳馆，同时走进机关、走进社区、走进校园，教授拳艺，传扬武德，广结善缘，并立志把佛山咏春推向全国。二，好，转服手冲菜。一，二。曾经有人问我，你可唔可以打败边个边个啊？我是这样认为的，一个好的教练呢，比个是你可以教化到几多个人，能培养到几多个优秀的学生。家阵呢，咏春拳呢是有很多的门派，这个呢是一件好事来的，证明了我们咏春发展得是很好的。虽然呢大家在手法上边是有些不同的地方，但是我觉得每一门每一派都是正宗的，我希望每一个练习咏春的人都可以和和气气地一起努力把咏春拳发扬光大。一、二、一、二。